这样子的，今天是一个很常规的 DIY 主机的方案。常规呢，是因为我们之前已经做过很多次类似的方案了。在这之前呢，我们做了一个5999的 i5 的 11400F 加上硬重的3060的一个主机5999，因为数量少嘛，当天晚上发的，第二天早上就已经卖完了。我又补了微星的这个3060万图师，但是成本不一样，又不能套在这个5999上。这个显卡到货呢，我刻意的放了一些天没有上货，因为我有行业的预判。从业这么多年了吧，我会有预判，再加上资金也比较宽松，我就备了一些。当时的背景呢，是整个渠道各种品牌都在有一点点恐慌性的抛货了。那你要想一想，那个人可不可能让市场价格回到正常去砸穿？不可能吧？那我们就接货，接货了以后果然也就涨了几百块钱。我一直说我们当蓄水池，一方面我们资金还好，我们可以去备货；一方面呢，我们有行业的预判，从业这么多年了。最近的例子呢，就是硬盘。有人说我们价格看不懂，不需要看懂，我们不可能不挣钱的。挣不挣的其实也就这么回事。那不要有坑货，不要有某种显卡、某种硬盘，这是最关键的。再加上方案要平衡。今天这个配置呢，没什么好说的。CPU 6核12线程，锐龙的3600比5600X要差，但是价格要便宜很多。内存呢，上次为了强行压在5999，用的2066内存，那有一半的人自己改的内存，这次呢直接用3600还在传。主板是华硕的 B450的重炮手，这个主板呢彻彻底底的完全没一点点问题。那这是四个内存插槽，两个 MR 口，这是主板的供电的部分。电源是酷冷至尊额定500瓦的铜牌，有人说够不够？500瓦够了，我们会实测的。双卡呢是 CPU 加显卡同时满载，你正常的使用不可能同时满载的，也就300多瓦。三线的全屏400四热管压得住，反正。显卡卫星的万图师是两个风扇、塑料的背板、两个 S 型的热管。其实像我们这样子的，每个厂家都会有关注，根本不用担心在我们这碰到矿卡。硬盘还是铠侠的 RC1500G， 我们正常用的。那晚上开箱，开箱前呢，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公众号，是 YZZZDN 这6个字母。我们会经常开测一些笔记本和 DIY 台式机。DIY 台式机呢，从1000多块钱到10000多块钱不同的方案都有。大家有自己的方案呢，也可以联系我们的网店客服。机箱是爱国者的 M2， 我们一直在用。侧板呢是直接可以拉开的，里面是这个样子。这是背后的接口，顶部的 USB 口，一个 3.0， 两个 2.0。送了一个机箱风扇往外排风，顶部呢还有两个，大家有兴趣也可以自己加。配置高的话呢，多两个排风的风扇会有明显的效果。DIY 的机器呢，每次都要说明一下，时序和 PPU 都是不动的，都是默认的设置。因为 DIY 主机呢，你稍稍改变一下设置，会改变很大的性能，这样子会带来一些，比如说不必要的一些客诉。我们演示的哪怕差一点，你到时候好一点是皆大欢喜，否则的话就很麻烦。至于常规的设置肯定要设的，你比如像内存的频率啊等等。 CPU 是6核12线程，32兆的3G缓存。这种配置啊，其实没什么好介绍的。 RTX 3060也没什么好说的。3584的核心数、扩大数、192V 的显存的位宽、 GD6 的显存、三星的颗粒、 12G 的显存容量。 DIY 的机器呢，我现在烤机，现在 CPU 87度 4.0G 87瓦，单烤了13分钟， CPU 91度 88瓦 4.0G， 插线板上182瓦。开始双烤，环境温度24.2度，噪音44.7分贝，这是峰值的噪音。背后的出风口43.4度，插件板上315瓦，这是满载 ，CPU 和 GPU 都满载了，是双烤的时候，这是一个500瓦电源，那是肯定够用的。整个烤机33分钟，现在 CPU 3.95G， 85瓦，94度，显卡78.3度，1.9G 左右，160-170瓦，单烤显卡还是在1.9G 左右，78度，170瓦。常规的跑分过一遍，内存速度非常高，因为是3600的双通道嘛，50G/秒，71纳秒的延迟。CPU Z 的跑分，这是老版本的鲁达斯的跑分，总分504000分 ，CPU 130000分，显卡327000分。3D Max 的跑分，显卡是8616分，比上次硬重呢高了2.6%，也属于正常。戴尔 G15 的3060呢，比这个高了2.2%。后面的微星的 GP66 3070比这个机器高23.4%。3060Ti台式机呢，比这个高了27.1%。A 卡呢6700XT 肯定是非常好的，是比这个高了41.8%。关乎到 CPU 的部分我就不跑了，实在是没必要了。我把几个游戏呢过一遍就算结束了。2560的分辨率79帧，比 i5 的怎么还高一帧？开光追47帧，也比 i5 的高一帧。1920x1080开光追71帧。1920x1080不开光追110帧，这里是唯一低于 i5 的那个方案的。最低画质135帧，也比 i5 的要低。柱状图呢可以看得出来，跟笔记本的优秀的3060是差不多的。台式机的3060Ti高 16.3%， 笔记本的3070高 20.9%， 台式机的6700XT 高 25.4%。 四颗信条英灵电最高的画质62帧，比上次的方案低了2帧，比笔记本的3060也低了2帧。3060Ti 呢比这个机器高了 14.5% 的帧数，笔记本的3070比这个机器高 24.1%。
6700XT 高了 54.8%。 再看一下战地五，注意分辨率啊，这是2560×1440，不是1920×1080，那没有开光追，最高的画质帧数在74帧、73帧， CPU 在 4.15G， 显卡在 1.85G、86G， 显存 12G 嘛，占了 38%， 显卡75度， CPU 69度，爬到坡上以后现在78帧、79帧，到了火堆面前以后80帧左右，再把分辨率降到了 1920×1080， 还是一样的画质，现在帧数在106帧、108帧，绝地求生2560×1440，超高的画质，现在在200多帧，跳伞的过程中170帧，落地的一瞬间130几帧，在山顶跑步在140几帧，这山上什么都没有，140帧左右。我也改成了三级制，还是2560×1440，帧数现在在170几帧。三级制2560×1440在房间里200多帧，我扔了一个烟雾弹进去以后，现在在100帧左右，87帧、85帧、81帧，最低一瞬间在50几帧，现在在200多帧。 APEX 这回我开了加速器，好像是比较流畅了。画质设置呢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最高，你们看一下啊。出门以后帧数在134帧、132帧， CPU 66度， CPU 占用 40%、4.15G， 感觉画面的效果还可以。显卡76度， 99% 的占用， 1.83G， 显存占了 40%。 我刚刚开始的这个号训练模式还没完，不知道怎么用啊，搞不清这个游戏什么状态，你们将就看，我将就演示。帧数呢反正就这样，130几帧、140几帧，朝不同的方向那帧数是不一样的。我主要是搞不清它这个画质设置对不对，你们看一下啊、哦、好像其他游戏也没什么可看的了。坦克世界这是极高的画质，2560×1440，帧数现在在120几帧，再次强调这是2560×1440。对于这种游戏呢，其实这个帧数是刚刚好。再就是桌面版的3060，你给它配了 12G 显存，有必要吗？行了，也没什么好跑的了。那在120几帧、110几帧，大概就这个范围。最多再看一下1920×1080的分辨率，在160几帧、170几帧。开镜以后最高能有200多帧，现在在165帧。好了，这类游戏呢非常绰绰有余。就今天这个方案呢，价格是6099，如果想要控制再低一点，那就把内存从3600改成2666或者3000或者3200，能够控制在6000块钱以内。但这种配置呢不用3600有点可惜，如果想要更好的游戏表现也可以上到5600X，价格会贵挺多。还有一个变化的方案是把显卡换成七彩虹网池3060Ti8G， 这样是6799。其实还有一个 ITX 的主机，这么小的小机箱带个拎手，还可以装独显，而且价格比较便宜，奈何我们的货被卡在物流了。这个机器呢还会有一些其他的变化的方案，会在我们的公众号更新，公众号呢可以在微信里面搜中正电脑，也会在我们的网店直接上架，我们的网店是在淘宝的首页搜中正评测，大家呢也可以在我们的公众号直接扫码，这样不会找错。这些呢就这样，很多东西呢都是一些老面孔的东西，也没怎么详细的去跑了。大家呢想要调整的想法呢，跟我们的网店客服联系就行了。比如像机箱啊，大家正常调整的，比如说啊CPU 5800X、5900X， 经常是有人换这种 CPU。经常有人说要把电源上到1000瓦，没有必要的，这种机器峰值也就300多瓦，你配一个500瓦电源已经够了呀，不要浪费钱。所有的配置都是刚刚好，再适当的放一点余量就 OK 了。最后有什么想让我开箱的笔记本，可以在公众号的最新一篇文章后面留言给我。